请问哪里可以买到蓬蓬裙？夸张点的，就是它，蓬蓬裙。哎，吴总，我觉得这套非常非常非常适合你。你也好适合这件啊。不是，你说你长了一张软妹脸，你就适合这种粉粉的。什么软妹脸啊？你才软妹脸呢。时间不早了，你快去换衣服吧。哎，尹科，喂，不好意思，陈同志，你小戴啊，就是您是背叛我们的友谊。这裙子挺适合你们俩的呀，又不适合我。少来这些，记住。你也穿裙子。哎，不是，我不行，我得是你的王。换一下，换一下。我不穿裙子。走吧，走了，走了，接下来。吴桐姐姐，看来男生在这个圈子里很吃香啊。干正事。小心妹妹，是你，一定是你，是你，是你，真的是你，是你，是你，如果是你，让我……哎，不要拍，不要，都说了我不拍。哎，你们俩穿着裙子感觉怎么样啊？试试啊，你要不要试试啊？你试试啊，反正你试试啊。我拍照说的你是英语。哎呦，我更喜欢你穿裙子的样子。我又不是梧桐，你为什么对我如此不友善？你们家梧桐姐呢？梧桐姐姐还没来呢。嘿，哟，梧桐姐姐。对，小红，兄弟一大早上被打了。